果是反复咳嗽或者久咳，或者感冒后还咳嗽很长一段时间，实际上这时候咳嗽跟感冒已经没有什么关系了，而是说明你的体内正气已经出现了虚弱的情况，就会产生咳嗽，久咳就会有痰。这时我们可以找到胳膊上的一个部位，在虚走时有一根筋，在筋的外侧凹陷处，我们用拇指点揉，酸痛明显的地方就是尺指穴，点揉1到2分钟，双侧都可做。点揉尺指穴就可以起到很好的润肺化痰止咳作用，就相当于我们身体自带的川贝枇杷止咳膏或极致糖浆的作用。坚持点揉可以补肺气，提高肺活量，效果是很好的。你